们大家好，祝朋友们大家端午节快乐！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一套10寸的家庭专业 K 歌音响，还有一台22寸的点歌机，还带有一台这个 K 歌的功放，还带有这个金属无线话筒一对，这样的一套就在家里面一套家庭 K 歌设备就搭配好了。今天这一套功放有什么功能？它是美国 LA 的功放，带10种音效调节，拿回家里自动按这个调节就可以不同的效果出来。我们现在来试听一下它这个效果这种功放呢，它这个功放也是非常重10种音效，内置无线话筒，这是配的那个专门定制的无线话筒，是 PPS 的。播放一下音响效果。人都说高原红，人都说高原蓝，高原上有一张红红的笑脸。人都说高原美，它这可以调10种音效，我们现在来切换一下。谁知道蓝黄泉，它是阿妹的双眼呀啦。好了，朋友们听到了不同的效果，我们再来按一下切换一下，音量大小都是一样的，还有10种不同的音效效果。想念蓝天下清澈的那一双眼。这款功放操作也是非常简单，我们现在来用这个话筒试唱一下，它的混响效果也是非常好。默默的祝福，轻轻的问候，不到今生多保重。还有一个梦，你我曾拥有，愿我们今世天长地久。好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这一套家庭 K 歌设备，一台点歌机22寸，一对金属的无线话筒，还有一对10寸的音箱功放，就这样完美的搭配。谢谢大家。